台湾北方设立禁航区，随后我国交通部证实，11号民航部门的确收到中方电报知会，要以从事航太活动为由设置禁航区，并强烈进行抗议。随后中方宣布改为16号上午9点30分到57分实施禁航，从3天大转折，减为27分钟。它是以这个航太的活动为主，那当然本部会持续掌握，是不是对我们后续有影响，我们到时候会适时做相关的应处。禁航的具体原因仍是未知，但对比中方发布的禁航区，可发现该路线根本是东亚民航要道，将严重影响往返东北亚及东南亚的航班，以及台湾与日本、南韩与北美洲之间的航班。没想到中国外交部面对相关提问，竟装傻回应。我不了解相关的情况，你可以向主管的部门来询问。国际间设立禁航区，通常是双方正在交战中，设立方可击落或干扰未经许可的航空器，偏偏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5号仍在越南访问，16号就要飞往日本参加 G7外长会議。正好跟中国对台实施禁航期间重叠，连日方也一度紧张。中国当局より4月16日から18日にかけて航空宇宙活動のための 航空機の飛行の安全に影響する可能性がある区域の設定について。 通报があったと承知しています。去年8月，中国为了报复时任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实施实弹军演，曾一口气划设7个禁航区，造成部分班机取消或绕道。这回中国不敌谴责声浪，紧急缩短禁航时间，莽撞又挑衅的举止再令国际社会摇头。三新闻姚怀正报道。